你在一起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来不及去想别的，只有最疯狂的爱，忘记一切，世界都被我们关在房门外。喜欢你的每个姿态，醒来的时候有你在，卸下防备，我们在彼此不用去装，能提起我的兴趣，好像拥有独家秘方。房间里的卫生间，我之前的浴缸、在你能够想象到的水边什么地方，像鸟儿扇动翅膀，在那云层里飞着，拉开窗帘外，发现外面天都黑了。别去问我怎么去习惯对我做，脑袋一片空白，好像引爆了炸弹，一切都属于我，我想永远把你霸占，你知道吗？这世界上最动听的情话，是你趴在我的耳边对我说着不要。